我来念歌咯。昔时贤文花女谆谆，故事拄啊讲到廖添丁红过来到德山地。这个土地过去上侪人讲的话，你还会记得偌济？车行到伊就暗暝伊就丢，哎哟崩空啦！拜日文昌你来去搞啊过年啊！哎呀，臭油鸡，臭油鸡，我不来吃。麻婆汤啊，米糕、凉面、臭豆腐、大肠面线、八宝素心汤、鸡肉饭、萝卜饭、面。泡一杯咖啡，兄一锅茶，医疗也来坐。讲戏出小交陪，甲历史约会，找找故乡的爸母话。暖暖站门客，咱的故事探万地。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查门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饭面烧鸡肉看连汤，牛肉面、肉粽、肉丸真好食。欢迎空中好朋友收听今仔日暖暖专门客节目，我是家师。在英国农业社会，所有工课拢爱靠人工，每一个家庭的成员拢是重要的人力。囡仔人离我较大汉，都爱甲厝人斗做一碗石头。其中上辛苦的，可能就是放牛食草。迄是一个人甲大自然真亲近的年代。一阵饲牛囡仔甲做伙，有真侪出头通变。今仔日芳的故事，咱要来讲一段发生伫迄个年代趣味的田庄技术。邀请空中好朋友斗阵来收听单面人的田庄囡仔技术，饲牛囡仔铺水鸡仔道。朋友来阮兜坐时，拄食饱豆，也未赴收碗箸，看桌顶的菜甲咸，笑笑啊问讲：啊，无请人客，哪会食遮好？我无定无离应讲：哪有？啊，着铺水鸡仔道咧。啥？铺水鸡仔道？朋友听无，我才知觉到，即句是敢若伫阮迄个庄头才实行的。我头国民学校进前，还算是囡仔，有伫款免做工课。大人去田林拼到乌麻麻，规身躯干时，我按小妹兼带小弟，甲隔壁的客人囡仔咧暗国街米烧炊，用河路腔的客话甲因踢王跳苦啊。阮庄人一半河路，一半客，客甲河路拢会晓对方的话，较浅的客话，河路人嘛会讲淡薄啊。自来无足过问题。入国后头一个礼拜日，阿爸讲：当你即马咧读册啊，是大人啊，爱甲厝人斗做事，以后牛就互你牵出去饲哈。你看西部的影戏，看因骑马，感觉欣赏过。进前我便看到较大的囡仔骑牛去饲，拢做想要甲因同款。阿爸叫我去饲牛，我是真欢喜。我甲牛牵出来，就要爬起哩行，咸菜伤细汉，煞爬袂起哩。啊，你要创啥？我想要骑牛。要骑牛，啊，毋着爱叫牛先稳落来，你才有法度去哩伊的脚趾拼。牛啊，稳落来，紧诶，稳落来。
牛就是毋肯运价，我想要对伊后骹关节扛起哩，伊用尾溜甲我摔，佮滑头甲我银。哈哈，你安尼袂用一啦。阿爸先甲我抱起哩，才教我讲：当你甲牛牵去沟仔底过夜的时，伊就会稳落去啊。就爱过伊个时才会稳落来哦。啊，若无你就爱饲惯势，甲你熟悉了后，才指挥伊会行。庄脚囡仔毋是规年冬天拢咧饲牛，有时啊是去赶正马转来互食。过春了，草啊青青，甲牛牵出去行村打青，也算是对伊洗手背、挂背、热冬、落đất、拖犁、拖牛车的报答。沟仔水清幽，互伊入去浸一下。有时啊欢喜，伊会创水味互我看。我甲学校本的课本砸咧，徛伫牛脚只偏，随在四界散步食草。我读我的册，免惊会出问题。干那个莫互伊去食到别人报的猪仔就好。阿霞来啊！去到村头仔路，都碰到真侪庄人跟我共会，也是比我较大的查甫囡仔，嘛牵牛出来。头家看我饲牛，大家拢欢喜欢休。阿霞嘛出来饲牛啊，咱搁加一个伴。饲牛囡仔出头介济，小少去甲人偷尾含钱控油，牵牛烧节。有时啊，也会挽野菜、树叶，给煮食办家伙啊。田林定定会有野兔、竹鸡啊，大家烧成围。上好食的是餐翅、肉真青。歇棍日饲牛是我以下的工课。有一摆伫学校下课，我甲两个拄熟悉的同学讲，因感觉真心实，约礼拜日要甲我去饲牛。迄天早起免人吩咐，我就自动甲牛牵出来，灶骹偷捡一枚盐炸咧，凡说若无啥物物件就用会着。徛伫牛顶。沿路拢是青冷冷，连椒、红花青叶娇滴滴，互风人家高头所摇。赤脚啊顺牛车高路跳山浅，看牛行我来也袂惊，但牛骹要到啊才飞起来，对阮后壁啾啾叫。我规气摕伫牛的脚趾片系在伊摊。看空的天顶有几缕云收过，嘴里哪海牛犁啊歌。头低着过犁啊话，日日头啊话。阿仁，嘿！我的客人朋友甲人客拢到位啊，因原本就熟悉，规定踮树仔骹咧起火烘草莓啊，我拄到就闻到香味。迄两个同学拢是家人的人，无做事。又着无牛通牵，就要骑我的牛。阿鹏啊，甲阿润啊，自动甲牛互因两个骑。我的同学添员啊，穿一丝拢的衫裤，身阁水，真惊过乌去。我笑伊讲：哈哈，你有影是假人怂呢？要来田园，毋着穿较歹的衫。另外迄个同学经常解释讲：田园因兜是信耶稣的。礼拜日搁爱去教会主日学，无穿水衫袂使出门。田园啊是偷走来的。我毋知信耶稣路教是啥物，伫阮庄骹拢是拜拜。田园啊开始学牧师讲道的口气，伊讲：上帝讲，恁拢是我的囝。啊好啊，你甲我骗。哪有？我是阮教会牧师讲的。卖草！大家感觉互伊骗去，假意要甲拍，伫遐走烧肉。我雄雄听到沉沉咕咕咕一声，是流水鸡鼓。嘘，是莫出声。我叫大家点点，
有影一只老仔秘入圳沟边的草仔内。是老爱叫。阮6个囡仔先分6个方位徛在，甲水鸡出路封掉，愈包愈矮。由我出手去合迄只水鸡，一跳走，真拄好，跳对田园迄边去。田园啊，跳对你遐去啊，紧甲你也起来。我唔敢。田园惊三步五去，唔敢跑落去合，煞去互选去。去互走去啊！我来你啊！真唔甘愿，我迄力到尾要是互我抓着，有影大只。阿伦去压一支竹仔，厝有刺的一早来，甲水鸡的肚惊大，用刺啊对腹肚围落，先围一里才破开，腹内仁仁的，才用准仔水洗清气。拄只烘草莓的火还未焦花，佮甲下风互倒起来，按说要抓落去烘。阿英啊讲，哈哈，这只太好的水鸡，摕伫涂骹，敢若人拜拜肉爽的大猪公呢。我看水鸡4支骹挺开，有影有神庙林普渡，肉大顶的猪公，就招大家讲，咱来算拜拜好无？好哦。我嘛要。田园甲青祥拢毋捌拜过，先赞声。安尼咱搁来掠较侪只较有额。好，来了。阮就搁去合较侪水鸡来抬。水鸡上大只的，阮讲是老啊，搁来就是豚啊。拄对水鸡仔囝大起来是神啊。无到半点钟，阮就掠到10外只，毋过拢是神啊甲豚啊，敢若原先迄只老啊尔。有一种草啊真论命，又枝搁长，哪像香咧？阮讲是涂骹香啊。南无观世音菩萨阿弥陀佛。阮甲几只水鸡破腹抬好，摆点几丛涂骹香啊头前，用啊假扮做道士，嘴念乌白念，哪咧念经？你是咧念啥物话歌？添员啊毋认，嘛念因的圣经，大家就开始普渡监管水鸡仔神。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声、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了后，才甲水鸡烘来食。我炸盐，互水鸡仔肉气味愈赞。青祥因兜伫家邻开汉药房，讲。要再嘛炸瓜、冬鬼、肉桂、枸杞，定着更较好食。添员啊，毋敢算伤久，因后爸做礼拜山进前，伊爱转去到教会，若无代志就大条。日头还未爬到头壳顶，伊甲青祥就先走啊。我嘛甲火豆花，大家去圳口牵牛，若可时啊，若徛转去。翻当年的村林，有一天，我甲英啊、阿润啊、阿鹏啊去饲牛，有一户老妖人无报田，换种托马多，结果长大粒。喂，恁有想要食托马多无？好，行，咱来去买。行。阮去头挽，见尻川尖红的就食。足好食诶！大家拢食4、5粒了后，有人话讲。你看，迄是啥？大家才看到田头有插锤啊，白红布吹啊，还有插锤啊，白红布吹啊，大这啥去啊？农业才做无偌久呢。哈？阮开始烦恼，我摕一卡篮，先吐个流，散落阿鹏啊嘛共款。阮啊艰苦哪烦恼，因啊有影勇，敢若拢无准闻着。伊招大家先编一个话，大家听真少，袂使互大人知影，咱是偷食人情的果子才安尼，无会去互讲死。
安尼要安怎讲？四个囡仔囝头壳算袂歹，想到顶一年拜水鸡的代志，就讲同和，转去毋通闹气。哎哟，阿仁，你是安怎？太一个面仔白顺顺。阮姨啊，看我面仔白顺顺，骑牛转来，搁染巴肚，紧甲我抱倒来。你是毋是破病？我巴肚痛，毋知怎会遐痛。医生伫药袋啊偷一包食巴肚痛的药仔，互我吞，搁叫我去眠床倒。迄时做事人还无农保，庄骹无有牌医生。拢是食便药仔准拄好，若较严重的，才会送去都市的大金病院。药仔是人摕来寄的，久久会来巡一解，看欠啥物药仔才补。药仔钱等收当才来不切啊拄少。用啊喙甲来，讲甲互因兜的人相信，阮是旧年即天去饲牛，伫田头啊泡水鸡仔肚拜神。今年阮就是无去泡，新明话阮巴肚痛。特别爱阮甲拜，因老爸本来就知影用啊熬话好难，无啥要信。去问阿鹏啊、阿润啊，甲我，拢讲旧年有泡水鸡仔肚。我看即件代志袂使凊彩，爱好咧啊办才会用一。对，爱好咧啊办，袂使凊彩。大人讨论了，决定抬一只猪公普渡。安尼才袂去得罪神明。迄暗厝人食甲真青草，毋过我巴肚痛还袂好，敢若会使食糜配盐粿啊。阮姨啊安慰我讲：免烦恼，我有留一块肉，等你巴肚若好，就使食。我倒伫眠床顶想讲，上无安尼免互人拍。迄年，阮抬水鸡铺是对一天我袂记日。反当年，阮巴肚痛迄天是咱人4月13，阮庄年过来，若4月13拢会普渡。北庄的来互阮请，问讲：啊，恁是咧拜啥物神？阮庄的人就讲是，阮庄才有诶普水鸡仔肚啦。即件代志到第3届普渡才出破。田园因这啊，嫁阮庄的人听到即款代志，讲奇怪，阮小弟也无巴肚痛过。啥？恁小弟无巴肚痛？我会记得因头届泡水鸡仔迄天，是阮田园啊无去参加主日母的礼拜日。迄日敢是4月13？我才有万年历，我算看卖咧。准年的4月13。准年的4月13，毋是礼拜日呢？迄日毋是礼拜日，安尼囡仔巴肚痛迄日，甲前一年抬水鸡迄日，根本就毋是同一天啊！啊，这搞死囡仔！阮几个囡仔才讲出即件4个搞死囡仔骗规庄的笑话代。过来4月13，阮庄年就无搁破啊。毋过，别闹一顿传甲澎湃来食，就讲是阿倒咧泡水鸡仔肚啦。
今仔日的广播剧《饲牛囡仔泡水鸡仔图》是由陈明仁原作，罗家书编剧，洪秀芬台语校正，上用手片顶提供配乐。剧中的人物甲声音演员：阿仁、陈浩成演出，阿莹、朱国立演出，添员阿鹏、吴秋娜演出，青祥苏信福演出，阿仁的姨刘志英演出，阿仁的老爸关凯欣演出，曾民还有朋友林依婷演出，添员的阿姐王庆之演出，大汉的阿仁罗家书演出。暖暖站门口，咱来故事串联。放花来卫生。今仔日要来甲民人生的开讲的读册盘是咱闹台语随书的台语社陈明仁台语文学读册会4位代表阿关、威良、丹路，还有慧玲。首先，咱来听这4位读册盘分享因读这篇故事的感想。大家平安，我是闹台语随书的台语社做事人阿关。这篇故事。读书我敢若想要讲一句好啊，恁这边配读啊。这篇甲古早时残障囡仔因安怎算安怎变拢写出来。阿林捌讲台语文学的写作是上帝爱伊做的，安尼咱台湾人就爱感谢上帝，互咱遮的宝贵的台湾草地生活会当流传落来安尼。这个故事内底我印象上深的就是水鸡原来佫有分无共的讲法，自细食到大只，自新的甲老的安尼这实在是有够赞的赞哦。若是啥物咱拢用中文来写，这款宝贵的语言就会消失去啊。佫有这侪字词，比如讲爱叫牛先温落来。囡仔才有法度起哩。这个温原本伫我的语感甲经验内底，就是人是迄个动物，安尼可能就是宰落。毋过阿玲伫遮敢若毋是讲宰落，伊是迄个牛较落来安尼，所以这嘛是互我学着无共款的语感甲经验。这个故事足适合翕做 anime， 就是动画电影。定着会使互大人囡仔规家伙安尼看甲这心色笑嗨嗨，佫有教育的意义，佫会当学着这侪这赞的台语词，心情轻松安尼，规家伙看了会当真满足。大家平安，我是丹路我即马嘛是咧做台语文相关的事工。拢有咧读阿仁的作品，而且就是因为着即摆算甲阿仁破豆为生就是一篇文章拢爱读2-3摆以上个重新去感受迄内底的故事，个有阿仁想要表达的物件。这篇就是我会感觉就是头一个，我读了我就是笑甲记载袂掉。我想讲，我若是迄个爸母，我真正是看迄狗囡仔，实在是挡袂掉。当然这是一个，就是讲，若准是我徛伫爸母的迄个角度，若准是徛伫囡仔的角度，我感觉讲，就像添员，互我印象较深，就是伊虽然伊有落教信基督教，毋过伊咧甲因其他囡仔咧佚佗，伊的朋友咧佚佗的时阵，其实你会当看到讲，友情较要紧信用，而且因对囡仔人对信用的仪式甲形式，伊其实无啥制限，伊足自由的，伊就是愿意讲。
我哪看哪算哪模仿，啊，对伊来讲，迄拢共款。对，重要紧的就是迄种友情，甲朋友做伙佚佗迄种感觉，迄个过程。啊，这就互我想着讲，其实迄个宗教内底吼，佛教甲基督教其实嘛拢有讲着纯洁甲单纯即件代志。你毋管安怎，你一世人修炼，也是几啊世人你咧追求的，上尾就是拢倒转去迄种足单纯。无遐复杂的思想，就是一个理解，还是讲你就是变做一个足单纯。即种人较紧会当倒转去天白国，还是讲变做是就甲那佛的即种单纯安尼啊？我感觉讲，随梦这个故事是就思想啊，而且就亲切。毋过其实内底有真深的一种理路，互我即种感觉。大家平安，我是住台北的慧玲。这篇饲牛囡仔，互我想到黄土水的水牛，尤其是合作南国的迄件作品。因为迄件嘛是主角是水牛甲饲牛囡仔。我在想，黄土水作品内面的迄个囡仔，应该嘛亲像阿仁先一下的迄款哦，就是为头摆想要爬去牛的脚架片，煞爬袂起哩，渐渐。到通摕伫牛的脚架片看天顶嘛，物件会跌落来。这两件作品，一个是文学，一个是雕塑，吼。拄则阿关伊就讲，若是这个故事拍做阿尼美真适合无？我嘛是安尼想，我想讲，若是黄土水伊的南国甲这篇故事，吼，到做伙来拍网甲，应该是真合。拍迄个故事，其实我拢感觉真亲切，因为内面哦。就这所在，甲我听我爸母讲，因细汉的代志拢差不多。吼，可比讲以前囡仔人吼，才6、7岁，就爱斗做厝内工课，大汉囡仔爱斗带小弟小妹。吼，阁有阿仁先伊伫即篇就讲，这客人甲好多人厝内就无迄族群问题。吼，会晓听对方的话，会晓简单的对话安尼。确实是安尼啦，因为亲像。阮阿母吼，伊初中出业就去隔壁庄工厂做女工嘛，隔壁庄是客人庄，所以阮阿母伊就伫遐就会晓讲客话。伊结婚以后搬来台北，伊到呾拄着客人，伊拢是主动甲人讲客吼。阮阿母伊是讲四川的，伊甲我讲，因老爸就是我外公啦，会晓讲四川甲海陆，吼，就是看对象安尼。所以我想讲阮爸母阿公阿嬷迄代台湾人会晓讲几种语言，互相来沟通。即马台湾人煞变做都敢若会晓讲中国话，尔，实在是真无彩。好，多谢。我是魏良，我住伫德国。最近才开始学在台湾踮咧外国较无这个环境通讲所以有时讲来无啥认真我感觉台语真珍贵，所以我来个继续学。虽然人伫咧外国，我看对我迄篇，我是感觉真趣味，就是讲这有囡仔去吓惊大人的这种，无共款的这种故事，这读起来真是足趣味的。因为普通时拢是咱的社会拢是大人吓惊囡仔，这篇是囡仔吓惊大人。尾也阁有成功，所以我想若做一个囡仔来读这篇，会感觉真痛，会足欢喜的。敢若有一摆会使赢过大人安尼。个代志是几多年了后才甲别空的，所以这个情景是无定定的发生。若会使做囡仔的迄个读书的教材嘛，真好。若是会使选一篇，我是感觉囡仔看落会足欢喜的。好，咱感谢4位读册伴分享因对这篇故事的感想。接下来，咱来听作者闵仁先的回应。多谢大家分享吼。这篇开始就是讲，我是调工安排的啦。因为我有一个档案叫做台湾俗语吼的分类啦，内面有一个俗语叫做“饲牛囡仔土水鸡仔肚”啊。土水鸡仔肚就是意思就是讲，为着要食一顿好的有无？所以我就开始写这篇故事安尼啦。嘛是要你来讲的真对啦，我嘛就是迄是台湾厝内无族群问题啦。阮这个客人是因苗栗来的，
所以讲四烟啦，主管去抢啦。啊，阮这里头台湾一个客人，我囡仔时代甲客人囡仔嘛是做做，所以硬说讲合法吼，讲4烟吼，呢，啊，所以我应该甲这款证写落来吼，啊嘛是一寡产生的检治啦吼，啊甲牛的关系吼，因为我做变内面写牛的真济嘛吼，因为牛对台湾人是真大利用啦，台湾也无牛，咱台东就袂变价的啦，啊牛都已经退休啊吼，啊。即个讲嘛，你写即无共宗教信仰吼，啊，知影讲去得多就是安怎礼拜日来去做礼拜，再是随随正正吼。啊，佫有因为即个清爽我台湾这人是我真正的同学啦，讲用伊名啦，到真正国民校的同学就是一个叫做清爽，啊，真正就是台湾啦，台湾啊清爽去汉人话啊，台湾是正教的，这是有影啦，啊，毋过故事是编的啦。啊，迄个我想要甲写一个较趣味深色的啦，囡仔较迄落，啊嘛知影讲，互因知影讲，你若做即个吼，汕头啊、插人波就是讲拄大农药啦，即摆人毋知啦，就是人若有大农药，爱汕头啊，爱插红旗啊有无？但讲毋通，你只有拄头毋通食，即摆人我毋知这代志啦。迄个家属啊，你敢知影你遐啦做田？啊，若有大农药了爱插红旗啊？有，阮遮即摆抑佫有咧，遮即摆佫有咧。啊对啊，嘛是要讲一寡物件，互大家知安尼啦。好，以上。好，感谢面人先。接落来是咱问题的时间，咱请读册判分别来请教面人先的问题。我想要请教，咱有啥物动物，伊自少年、细汉少年到老，伊的名是无共款的叫法。除去即个水鸡，啊，敢佫有其他的安尼？因为阮生活做较互你生活的吼，当前咱台湾对动物吼，你大动物啦，哦，就牛啦、马这方面，伊名字拢较单调啦，无像人因咧英语喎。因咧就是即个畜牧国家嘛，啊，所以有足侪政府嘛，敢若牛甲马伫英语内面足侪啦，一只几啊只无讲个是囡仔，啊，咱台湾无啦，咱台湾对食物较有无共款天赋啦，啊，因为水鸡也是咱较亲近的嘛，伊囡仔拢会耍嘛，啊，所以细只伊拄出来就叫鸇啊嘛，哦，鸇的嘛，鸇啊，吼，啊，过来豚啊嘛，豚啊这个属是毋是有水鸡，哦，迄动物嘛是囡仔豚。哦，就是囡仔豚，就是讲十几岁啊，啊是袂10岁囡仔豚啊，有无？啊，猪毛豚啊，哦，这是所有动物啊，含人拢通用的啦。老啊，就是较老的啊。鸡嘛是有迄个分鸡卵，还是啥物讲法？鸡卵，鸡角啊，啊就是鸡卵、鸡角啊，尔啊，伊无像那济啦。就是讲，这至少一个至先正安尼啦。较多雄，因为阿玲伊的回应，互我想到第二个问题，就是讲咱农业社会台湾人甲牛的感情是真深。我就想到一个，即马变做牛妈咪，敢若变做台湾一种代表。其实我最伤心的呢，毋管是食菜还是食素，尤其是若去国外，迄什物台湾餐厅，因就一定会有。即出菜啊，就外国人安尼哦，结果是真正，拢毋知影牛甲台湾人的感情伫内底，毋知阿玲你的想法是啥？这个时代台湾人嘛，还有真侪要食牛肉的，对嘛？这个啊，我个人吼，我会记得我伫这个美术里吼，啊，我美术里北边就是这个那个圣牛肉的输出中心啦，啊，无嗰个很善吃啦。啊，而且就是迄牛肉集中地啊，啊，迄牛排吼，地足大地吼，啊，美金10块，啊，足鲜啊，拢食迄2份食啊，是要带出去。啊，我想讲，要食真济吼，我就是讲做一个仪式啦，先拍一个手点头。啊，阮的同事讲，我在对你创啥？我讲无啦，阮台湾牛对阮台湾国有真大，我要食一个用一个感谢仪式。啊！你遐阮同学，你以后对我做这个仪式啦。我这嘛是传互我同学知，讲阮台湾人对牛感谢啊咧。
我即摆要食牛，嘛是拢做做仪式啦，甲先拍破拍三下点日头安尼。因为我是个台湾文化推行者，爱互知安尼。天下事啦，迄个天下事啦，迄就是迄个牛肉祭圣祭啦。我想要问阿仁的问题，就是主要是针对族群啊，因为我发现讲，咱即马看到就是无共语言族群迄种冲突其实真严重吼。那准莫讲冲突啦，就是讲互相无理解，也是讲咧相斗的状况嘛真侪。啊，我嘛捌听迄个一寡做党外运动的前辈，因为讲其实以早因咧做党外运动的时阵，其实无分甲遐清楚，就是反正就是不管啥物族群，大家拢相挺，啊，就为着要拍倒国民党，还是讲要甲迄个威权政府扭来，啊，演好倒，其实无啥咧分。啊，哪会讲豆豆啊发展愈民主化了，颠倒是即种族群的界界愈深。啊，阿仁的你的观察，敢有啥物重要的关键安尼？有啊，迄就是国民党恶意操作啊，国民党伊少数嘛。伊爱有一寡少数的族群的台湾人啦，因讲说语言人，咱讲河洛人啊，讲台语的人啦，较济嘛。爱有这个客家原住民来帮助因嘛。啊，所以就这个分裂计划吧，来互因较好康啊啦。第二吼，安怎，啊，所以变成今仔日迄拢是国民党咧策动的啦。国民党拄好来是也袂安尼啦，尾也无这个发挥效率。我真清楚是国民党策动的啦。我要台湾来无团结啦。嘿，就是讲变做可能因利用政府的资源去分配互因，啊，互因去变做徛伫国民党这边，安尼去互相咧斗安尼。对啦，因为我莫人骗啦，原住民客人伫边地拢会晓讲台语啦，无人听无的啦。我要问的问题就是讲。常常看抄这篇来讲嘛，是讲为囡仔来出声啦，还是讲着牛的代志，甲人的感情。而且我有观察着讲，咱台湾人会较珍惜这个咱甲动物的这个感情，真侪家庭拢无咧食牛肉，啊，这个现象我是感觉甲其他社会拢足无共款咧。譬如讲外国的社会真侪是因为宗教的关系，咱的关系是因为咱珍惜甲。这动物的感情，啊，这是真无共款的一种足水的文化。啊，要问的就是讲，咱阿仁先为这弱势咧写即寡情景，还是囡仔咧发声咧，是毋是甲你有做迄个社会运动的即种想法，才会来写较济较弱势即种无共款的故事，为因出声的故事，是毋是有即种想法？多谢委员吼，我甲你讲，穆斯林的话吼。5年伫倒位啊，时间是无食猪肉，穆斯林啊。对。咱台湾是无食猪肉。改变啊，迄就是民族性，甲信仰的无共啦。民族性，台湾人吼，自来就是善良啦。我讲一句较无顺的话啦，善良个空气啦。咱台湾人善良个空气啦，空啊，变做无咧思想。嘿啦，就是安尼，才会遐好势闹啊。啊，嘛迄学了国民党的手段实在有较够啦。伊迄用声的，佮用迄个有啊，佮用喊的，佮用发的，佮用迄个拢有啦，手段真好啦。啊，我其实我内面有一个精彩的两边拢可能无注意到，讲要安怎合家水鸡有啊，囡仔包做伙，女包做伙有无？迄个苗家合水鸡迄个过程有无？迄始作俑就是制作的有无？啊，超工迄个。安怎围安尼，嘿。伊个合作个，愈包愈会有无？安尼应该拢无人嘛。结果透10万来，其他10万都是水衫，而家拍落下无，啊做到期有无？啊，这是其实有设计啦。你去做礼拜才穿水衫，啊都毋敢拍得下无？这拢有设计啦，这拢是写大重点嘿。这个部分要表达什么？暗示什么？敢有？无啦，就是我这教人安怎破败啦。其实最紧是中啊，大家个囡仔要安怎甲处理啦。你一个人无可能，伊跳出紧嘞。啊，讲囡仔嘛受过受，啊，我卖方位甲包掉咧，啊，慢慢个愈包愈会。因为囡仔嘛要用手段啦。
我有两个问题来甲阿仁先请教。第一个就是讲，这故事内面囡仔的名啊，斗饲牛的吼，因名就是什么莹啊、阿润啊、阿鹏啊这种。啊，若是住伫家里的囡仔，就叫什么青雄啊、天元，毋是阿什么这种。对啦，啊，这个安排是调工的是无？调工的。来，我阿莹伫我作品内做重要，伊就较讲囡仔咯，有无？有几啊片弄出来阿莹有无？系啊，这个是囡仔歹名的囡仔。系啊，伊这边的囡仔头红啦，我漂亮囡仔较出团啦。因为因老爸去带工的老母有吼，带病啊，尾有讲嘛吼，有啦，天天都有阿英出现啦。阿鹏阿润啊是客人名啦，阿鹏啊吼，阿润啊，迄种客人囡仔名。伊无正下叫拢阿什么啦，阿什么？伊两个是我同学啊，所以叫台湾啊，青雄。你下袂叫阿什么嘛？你拢有逻辑的啦。你们认这个问题算是真足啦嘿。第二个问题就是以前无塑胶袋啊，要炸一米盐出门，爱用什么物件来底啊？一般来讲吼，若无就迄个马粪纸抓落下啦，抓地下啦，一般拢是纸的啦，抓制品啦，拢涂纸啦。你个会记得没有塑胶袋啊？对。台湾过去迄时代无族群问题啊。自然的社会，包括讲囡仔就是真啊，会去可能讲头，其实迄正确人，你过节若互头捌袂安怎啦？其实因家己惊啦，伊惊等下互事乱骂。阮兜若去种啥物件啦，会当互菜，逐水无咧欠啦。伊囡仔摆也毋知物啊，绝对无咧欠啦。所以伊用一个大人，就是讲大药，毋是无好你食啦，你袂使食啦。啊，等是惊大人骂讲你共头捌。迄是囡仔的代志啦，迄台湾设计拢台湾设计啦。啊，你要破案嘛是用，那么那做起来食无，啊再去查迄个讲，查一字毋对安尼嘛是，也是有这个科学性的物件啦。哦，这台湾安排啦。好，感谢今仔日4位读册伴甲咱民生的精彩交流。最后，咱邀请国立台中教育大学台文系主任杨文元副教授，对文学的角度来分享伊对今仔日这篇故事的见解。好水鸡仔多这个代志，就是讲咱知影讲以前的咱台湾的家庭，其实就是讲囡仔定定拢会吼，就是讲迄种打骂教育吼，就是讲定定咱若囡仔无下父母的意，可能就是会互讲啊，而且当然迄阵的父母可能拢会对囡仔要求较侪，也是感觉讲囡仔若做啥物毋对，嘛是爱拍人看吼，所以以前囡仔拢会互修理较凄惨啊，所以因遮囡仔判吼，因为拄着代志的时阵，毋知要安惊互讲惊互骂啊，所以就变做用骗的方式，大家共同吼编一个故事来瞒骗父母吼啊，但是问题是，就是讲咱知影讲，因为迄个时代，就是因为囡仔惊互讲啊，所以就是会透过即种方式来去编一寡故事。我当然嘛感觉讲，就是你的生存环境伫什么环境的时阵，你会有一寡什么做法吼，会当就是为这篇会当看出来。暖暖专门去，咱的故事探万地。今仔日的广播剧内面有讲到几句农业时代做实的台语词，包括热糖、落đất等等，可能有真侪人拢毋捌听过。节目上来去，咱邀请台语专家前台湾歌仔学会理事长萧凌春老师，为咱来讲解这几句台语词的意思。假到饱，华语讲吃过午饭，太旺。阮囡仔咧耍的时，
查甫囡仔较少耍，查某囡仔较一个耍。我听查某囡仔人讲抢旺，对抢，咱是讲高脚来行，高脚踢旺进前，做抢旺。热动，若无做事的底，可能较罕一听到。热动是长9尺。直径是3-4寸的木质的圆筒形的农区，主要的功能是咧解病迄个水田。六德即嘛做事人则捌听过吼。用脚踏车伫两边，用牛拖。人徛伫迄个大板顶悬，嘛是咧平水田的喙头。这个网汉语老实讲，毋知要怎写。因为伊来源可能是日语，抢网也好，踢网也好，真侪日语的。数理的，咱拢毋知要怎写。这首《故乡的田园》是陈明仁作词，纪晓玲作曲演唱。感谢空中好朋友收听今仔日暖暖专门 K 节目。这个节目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专门 K 电台制作，公司主持。感谢陈明仁、萧凌春、陈芳辉、陈木真、吴希美担任节目顾问，杨文言、丁凤珍担任节目来宾。台文博览会、瑞士老台语、古草台语社三个读册会协助节目制播。专门去电台配音团队甲第5届台语广播配音演习营学员参加广播剧配音。襄阳唱片、文顺唱片提供音乐。后一集咱要播送的故事是《红梅仔聊天顶》，欢迎准时收听。照到阮故乡的田园。白灵溪脚长长，甘的飞过。